哦，一到吃饭时间了，咱就是上葡萄干儿，弄蘑菇汤，拌大白菜帮子，这炒着这个腐竹，这还是干米饭那个蒸了狗肉，快吃。哦，吃饭，来，还是炒米饭。啊，这放里边不大这个米饭不敢吃多，多吃点吃。上个晚还是上葡萄干儿，天门多出那个点子开营生的，听了。辣不辣？辣不辣？那这回你的。我这吃好多东西让吃炒腐竹。当你愿喝那个原汤，这么弄原汤。这酒不好了，放菜不看这个菜，看黑梅菜。酒不好了，吃饭吃太多了。别这么多月这个事儿。没事，这个多月。这不是不一种原因，真是慢点儿，听了。少一天再回，你给我满意，听了。要啥有啥大，你直接放在那儿扔，你别回去了，别那样了。我还能这个。啊，有不大你重要，这东西就慢啊。就别再抽血了，咱这玩意一碗天天抽血，什么意思？我不想抽血，你让我抽血。你让他不行怎么办？我血认呀，我挺认了，我血了，我觉得。你装满硬了。我现在找啥人去大病？慢点，热了。别放着，别放里边了，好几了凉。我再把麻了，凉黑色了，你别烫着。你尝尝，这处理还算就不差，老板啊。不说你咋还说？你吃饱了？吃了。那么熟。这种这个旁边叶子都放里边，很浪费了，明年我先尝了。咱还钱不好，明天用，明天那个因为这留啥留着。我离下雪。哎，明天有啥雪？你要这河南蛋是便宜，吃不了是块儿呢，这是日本。